在赵云的奋战下，南中终于得以平定。排除了后顾之忧后，蜀军终于开始为北伐做准备了。曾在长板桥从百万大军中救出了刘备之子阿斗，也就是后来的刘禅。此后英雄赵云一直支持着刘备，此次北伐依然需要他的力量。赵云一边备战，一边训练下一代的年轻小将。接下来轮到我了，看这局面，二哥你好像输了。兄长也很不中用了。没办法，赵云太强大了，自我年幼时就一直很强大。那么接下来轮到刘禅大人了。这一点也没有改变呀。这是为了义气，实现刘备大人的大志。那么开始吧。